三风水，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酱汁命理讲堂。今天呀，小酱汁主要给大家讲讲足智测命运。智相作为传统的相术之一呢，一直是为人们所关注的。而脚作为我们身体重要的组成部分，此部位的智相就显得尤为重要。相书中说呀，不看足相之相，不知富贵贫贱。也就是说，忽略足相的人，通常也会与富贵无缘。在麻衣神相中呢，也有提到过，足下黑子者有10路，足排3至者2省之权。由此可见呀，一个人脚上的痣对于一个人的运势好坏影响非常大。今天呢，小酱汁老师就从志相学的角度来为大家讲解一下脚上各个部位的痣命运如何，一起来了解一下吧。1. 脚背有痣。在相学上，脚背处的痣被称为两足不停滞。长有此种痣相的人会比较辛苦，中年前都会是忙碌奔波的状态，但忙碌之人亦代表自身机遇多，财路广。虽然略显劳苦，但财帛的进账也算丰厚可观。其中年后呢，便可安享年轻时奋斗所带来的硕果，属于先苦后甜的命格。另外呢，脚背上的痣也意味着招小人，容易被人踩。长有此痣相的人，平时应该谨言慎行，小心被不怀好意的人抓住把柄，害你的名利。2. 脚趾有痣。1. 脚大拇指有痣。脚大拇指有痣的人命比较好，能够成为一个领导者，无论是中层负责人还是高层负责人，都能做得有模有样。脚拇指有痣的人属于阳明痣，此类人做事雷厉风行，做人八面玲珑，政治手腕高，通常能够身居要职，得权势力挺，天生富贵命。但若此痣长在大拇指末节、甲根边缘外侧，则此人呢性格沉闷、郁郁寡欢，一生有志难伸。他们经常被同事配偶欺辱，内心充满愤恨，无处发泄，所以容易得肝胆之病。在事业上受到同行和小人的威胁，开拓能力有限，不能顺利的晋职升迁，财运受阻，一生碌碌无为，清贫度日。2. 脚无名指有痣。这就是所谓的志在他乡。脚的无名指长痣的人属于比较典型的劳碌命，但是心思远大，志在他乡，虽终身东奔西跑，但也能够得到财富。3. 脚小拇指长痣。这种人呢，面对感情总是充满热情，但是往往坚持不了多长时间，就觉得没有意思而放弃了。所以这种志向的男性朋友在感情方面呢，很容易滥情，而在事业上又显得特别的三心二意。4. 其他脚趾有痣。其他脚趾长痣的人表示常年在外奔走，为了能够有更高的成就，他们终生东奔西跑，和脚背有痣的人一样，也都是劳碌命。所以他们很难得回到家乡一趟，常年在外的艰辛让他们更加珍惜老家的亲人，是一个比较孝顺顾家的人。5. 脚趾缝有痣。脚趾缝间长痣就像是手指缝间长痣一样，把痣夹在指缝间就像把钱夹在指缝间一样。这样的人呢，通常都很有钱，这表示钱财存在里面是好的象征，相学上称之为福痣。通常富贵之人才有这样的志向，这种人呢，天生偏财运旺盛，无论做什么事情总有好运找到他们，一生总在不经意间就赚得盆满钵满，好运难挡，是天生的富贵之人，一生财库丰隆，富甲一方。倘若是女性脚趾缝有痣呢，那么必定是个善于理财持家的贤妻良母，家庭和谐，其乐融融。6. 脚趾背部长痣。这样的人呢，属于木讷类型，做事不积极，总有依赖心，凡事不愿意过多的考虑，处处与人为善。3. 脚腕上的痣。有的人也称这个地方为脚踝。脚腕上有痣的人，这种人文化水平高，身上并不单单只是钱的气味，懂得与人打交道，就是机灵，性子坦率，经商有脑筋。可是婚姻运势欠好，因为过火执着，导致对方无法忍受，老是喜爱掌控他人，一心觉得是为他人着想，可是会带来反感的。感情多有曲折，易晚婚，一生都会为别人着想，性子比较率直，对感情很执着，但往往事与愿违，不能够把控住感情的发展。4. 脚后跟有痣。
脚后跟有痣的人呢，一般命比较好，天生富贵，能够手握大权，有一批忠实的下属追随，一辈子衣食无忧。另外呀，痣长在脚后跟，也有把小人踩在脚底的意思。此类人贵人运旺，事半功倍，很容易成功。男的走上发财致富的道路，女的终身富贵，不止旺夫，而且还可以发明更多价值。5. 脚底有痣。脚底有痣呢是好象，但是脚底不同位置有痣的含义呢也有所不同。1. 脚心上有痣。相学中认为呀，脚心上有痣的人属于封侯带相之命，这类人可成为一官之长，即非富即贵。假如脚心上长有一颗痣，表示此人的财运好且财力丰厚，容易成为大家眼中的大财主。假如脚心有3颗痣，此人能够做高官，在职场上呢亦能够爬到显赫的位置。假如脚心上长有7颗痣，古时呀称为脚踏七星，这类人呢可在古代做帝王，在现代则有机会成为各行各业中的首脑，例如说集团主席、学生领袖，甚至国家领袖。2. 脚踵有痣。脚踵处呢，也就是脚底，也就是我们常常说的脚跟儿。这个部位有痣呀，在相学上意味着可以使唤奴仆。长有此种痣象的人，多可成为人上人，可以管理很多人，属于富贵且有名有利的好相。3. 脚掌有痣。如果痣长在脚掌上的话，表示该人有名誉、有权利，其人会从事经常行走或者外出的行业，例如说行船、运输等等。4. 接近脚趾处有痣。如果脚底痣长在脚趾附近的话，代表该人头脑聪明，有特殊的天分及才能，但却居无定所，或者没有稳定的职业，能够获得部属、朋友之间的拥护和帮助，但却事事都要自己施行，将来在事业上呢也会有一番的作为，付出的艰辛呀也比常人多。不过这样的人通常都很有钱，钱不易外流。6. 大腿有痣。大腿上有痣对于男人来说是左腿主财、右腿主权的象征。但凡这个部位长痣的男性呢，都是顶天立地的汉子，自身能力强，事业运好，可以说呀，天生就是做大事的料。且这种志向的男人，相当于把吉星放在了身上，遇事总能够逢凶化吉，自身福德财库丰厚，到老都不会愁吃穿，一生都会富贵多福。从感情上来讲呢，此种志向也意味着自身桃花运鸿运旺盛，从不缺家人陪伴，但自身呀也多是纵情声色犬马之人，难以对一个人用情专一。女人大腿部位有痣，自身命理格局也是非常好的。这种志向的女人可能不是出生在富裕家庭，但是呢，家中父母多是恩爱亲昵的一对，且在其少年时期会倾尽所有为你付出。因此呀，年少时期的生活还算是比较顺遂，而成年之后，这种志向的女人亦是能力非凡之人，事业上可以取得一定的成绩，在结婚之后呢，更是有极佳的子嗣运，很容易就诞生贵子，可谓在外是女强人能够聚财，在家呀是贤惠妻子能够旺夫宜子。1. 大腿内侧有痣。痣在大腿内侧的话，代表你的个性好，脾气温和，很容易讨人喜欢，自认为人缘好，但却也容易招惹烂桃花。特别对于男性而言，更要擦亮自己的双眼。此痣在财运上的表现是不鸣则已，一鸣惊人。虽然略显忙碌奔波呀，但是财富上的收益从来都不会少。2. 大腿外侧有痣。大腿外侧长有一颗善痣，代表你从来都不会为金钱上的事情烦恼，因为自身财运上佳，小财翻手即来，大财呢也屡有进账。另外，因为福德深厚的原因，一生都安定平稳，平安幸福。6. 小腿有痣。小腿上有痣意味着家运顺畅，此处长痣的人自小家庭和睦圆满，同辈兄弟姐妹之间呢也能够互帮互持，而成年结婚后呀，自己的家庭呢也经营得井井有条，无论男女都能够从稳定的家庭环境当中汲取养分。而从自身事业运及财运上来讲，一个人能否过上富裕生活呀，还是要看这颗痣是长在小腿内侧还是小腿外侧。
一、小腿内侧有痣，但凡长在小腿上的痣都有奔波劳碌之意，而此痣若长于小腿内侧的话，代表其人虽然辛苦忙碌，也能够获得相应的回报，属于越忙越有钱的一类人。如果自身滋生懒惰情绪的话，其财运呢也会慢慢溜走。所谓动则生财，静则破耗，就是这个道理。二、小腿外侧有痣，小腿外侧有痣的人，自身的劳动付出呢，容易被小人窃取，乃至付诸东流。虽然大多都是勤恳之人呀，但是所付出的事难以得到上司、老板的关注。而独立经营者若小腿外侧有痣的话，也容易竹篮打水一场空。但正如开篇所说，无论中年前的时运怎么不济，但凡腿上有痣的人，都会在中年前后迎来转机。不仅是多长寿之人，晚年生活呢亦是有福有禄。你脚上的痣象如何呢？每一颗痣都有不同的含义，快结合小江之老师今天的内容，了解一下你脚上的痣。森风水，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江之命理讲堂。今天小江之主要给大家讲讲身体13颗横财痣，赚钱容易，富贵到老。人人都想发大财，不过每个人的命运却是截然相反的。有些人辛苦努力工作，只能说是勉强糊口，离发财的距离还特别的遥远。但有些人命特别好，总是能够得到很多意料之外的财富，轻轻松松便能够成为有钱人，这就是所谓的横财命。那么从痣象来看，身体哪些痣属于横财痣呢？今天小江之就和大家说说。一、发中藏痣。如果一个人的头发中间长痣的话，这颗痣长得非常的隐蔽，一般很难被发现，因此也被称为闭月羞花痣。长有此痣的人大多头脑非常的聪慧，从小家境就非常的殷实，容易得到祖上或者家中庇佑，属于天生好运的一类人。从小就比较的顺利，身边贵人比较多，横财运比较旺，挣钱比较容易，只要足够努力，必定贵不可言。而且还能够为子孙后代留下许多的财富和福利，家族繁荣，一代富过一代。二、地库有痣。在相学中，下巴称为地阁，而地库位于下巴两侧稍下方的部位，属于藏金纳银之所，代表着一个人身家财富和积蓄钱财的能力。如果一个人的地库部位长有黑痣的话，这种人大多性情温厚，待人和善大方，思想比较成熟，做事稳重而踏实，非常的有安全感和责任心，容易赢得身边人的信赖和尊重。女人有此痣，旺夫生财；男人有此痣，易发横财，10人9富，一生富贵无忧。三、手臂有痣。手臂的上方外侧部位长痣的话，这颗痣也称为臂垒。如果此痣上方有毛发的话，也有着铁树开花、招财进宝的说法。这种人大多行事比较的稳健，而且头脑非常的灵活，考虑问题比较的细致和全面，做事也非常的认真。无论从事什么样的工作，都能做得非常出色，一生事业顺利，非常的适合做生意。而且命中的贵人较多，容易有发横财的机会，一辈子富贵到老。四、脚背有痣。如果脚背长痣的话，会被鞋子遮挡，也属于一颗隐痣。一般来说，脚背的痣大多都是后天长出来的痣。在相学中有着左财右官的说法，意思就是说左脚主财运，右脚主官运。左脚脚背长痣的人，一般理财能力非常的强，很有经商方面的天赋，为人处事方面非常的灵活，情商较高，非常的会做生意，容易发横财。右脚脚背长痣的话，这种人很有眼力，懂得左右逢源，个人能力又比较强，事业上的贵人较多，容易得到领导的赏识和提拔，官运亨通，容易掌权。五、颧骨有痣。这种志向的人对于自己的事业相当重视，为了让自己能够成功而不断的付出努力，做任何事情都会相当认真的，也懂得反省自己，能在各个方面都调整好心态，所以能得到很多贵人的帮助。那平时也会给人一种很有主见的感觉，不会受到他人的影响，在事业方面一般都会成功的。虽然发财不会太早，但日后的生活还是很稳定的，能让自己手中的钱财越来越多，根本就不会有经济压力。六、胳膊肘有痣。
这类人偏财运势旺盛，即便在赚钱方面没有耗费太多的心思，也可以获取天降横财，走上人生巅峰。虽然他们花钱并不算节俭，但赚的特别的多，所以手头还是相当宽裕的。购买的投资理财产品，哪怕是稀里糊涂入手的，也不容易出现亏损，而是能够实现可观的收益。无意间入手的彩票很有可能中到头奖，从而一夜暴富，而且他们还有可能成为拆迁户，或者是从长辈那里继承到可观的遗产。所以这类人一生之中从来不会因为钱财的事情而发愁，特别的有钱。不过他们并不抠门，反倒十分的慷慨大方，到了晚年的时候还会从事公益慈善事业。但是也值得提醒的是，虽然手里面很有钱，但是在花销方面还是要张弛有度，不应当存有攀比心或是炫耀的心理，更不要将钱财都耗费在奢侈品方面。7. 眉毛中有痣。在志向学上，眉毛中有痣被称为是眉里藏珠。这类人一生衣食无忧，他们往往家庭条件很不错，父母非富即贵，他们小时候便能享受到优渥的物质生活条件。对于这类人而言，不管是赚钱的途径还是原本的根基，肯定都是普通人无法企及的。他们在父母长辈以及亲戚朋友的帮衬下，总是能够得到前沿的商业资讯，自然可以实现丰厚的偏财积累。而且这类人还拥有特别强大的人脉关系，会选择与人合伙经营副业，而且在资金方面完全不用担心，即使自己没钱，父母肯定也会给予各种帮助。这类人不但收入很多，而且对于未来人生有着明确而详细的规划。他们花钱的时候很有自己的想法，绝不会花在虚无缥缈的东西上。8. 脖子后面有痣。这类人贵人缘极为旺盛，而且人际关系和谐顺畅，在高人的指点下，他们总是能够轻而易举地发大财。而且他们本身就非常的善良，富有同情心和慈悲心，看到处于困境中的人，绝对能够及时伸出援助之手。因此他们能够不断积聚福德，在财富上能够在冥冥之中得到上天的庇佑。相对于大多数人而言，他们非常的幸运，总是能够时不时得到意料之外的财富，就连平时在外面走路捡到钱的几率都比普通人要高。但是值得提醒的是，即便很有钱，也依然要保持低调内敛，不可高调张扬或是过度炫富，这样很容易引起小人的注意。而且在日常生活中，千万不要挥霍无度，不管买什么东西，那要提前想清楚自己是否真的需要。9. 锁骨长痣。锁骨位于脖子下边2个凸起的骨头处，此处的痣是贵痣，能够锁住富贵。此志向的人聪明灵慧，脑子灵活，能够抢占赚钱的先机，赚得比别人更多的钱财，属于典型的非富即贵。而且锁骨紧挨脖子，此处长痣有贵人相助，在关键时刻有人帮忙，有人提携，不会遭遇太大的挫折与磨难，一生遇到的好心人多，过得顺风顺水。10. 肚脐眼下方长痣。肚脐眼处的痣往往会以在肚脐眼下方的黑亮痣为福气，属于天生的吉兆，往往会有好运的缠身，一生很少会有挫折与困难，命中多半会得到贵人的提携与帮助。就算是以后有困难也不用害怕，说不定还能遇阻成祥，有意外之喜。而且这样的人天生显贵，往往会在自己所在的行业内出类拔萃，成为行业的佼佼者，收入自然也不会太差。11. 腰部长痣。在相学当中，若是在腰部的位置处长有吉痣，则会有腰缠万贯的说法，属于天生的吉兆，往往会有不错的财富，能够比一般人获得的财富会更多。所以他们个人都是一些财大气粗之人，他们会保证家庭生活过得和睦幸福，父慈子孝，则他们的事业也会比较的顺利。所谓的家和万事兴，家庭和睦的人往往自己的财富积累会非常的多。12. 鼻头长痣。鼻子主财运，而鼻头长得比较丰隆，或是鼻头肉比较多，则往往说明他们的收入积蓄也会非常的多，日后注定能够前途一片光明，赚取更多的财富积累。而且这样的人天生就是上等的福气相，自己命好有威望，会凭借自己的本事过上有钱人的生活，日后必定会赚取更多的钱，一发偏财有中大奖的可能性。
13. 耳后长痣。在相学当中，若是在耳朵后面的位置处长有极痣，则属于典型的暗财痣。往往这样的人心智聪慧，胆识过人，往往会比较的有谋略，懂得怎么去创造更多的财富，而且他们往往会有贵人相处，一生会过得比较的顺遂，常常工作环境会比较的稳定，所以日后的发展会比较的顺利。自己依靠自己的头脑去赚快钱，赚一些巧钱，能快速的积累财富。以上这些痣，不知道屏幕前的大家有几颗呢？如果有幸能够有1颗，那么即使现在没发财，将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酱汁命理讲堂。今天小酱汁主要给大家讲讲3种非富即贵的掌纹。我们都知道手掌上有3条主线，分别是生命线、智慧线和感情线。由于这3条主纹在手掌上的位置不同，会形成不同的手纹图案，其中川字掌、M 字掌、断掌是比较特殊的情况。一般来说呢，掌纹出现这3种情况的人都是非富即贵的。今天小酱汁老师就主要给大家介绍一下这3种掌纹的特征以及命运情况，感兴趣的朋友可以了解一下。1. 川字掌。俗话说呢，女穿事事福，男穿事事难，右穿代代福，左穿累累金。从手相学角度来看呢，这句话如何理解呢？男女有川字掌的命运如何呢？小酱汁老师来告诉你。1. 川字掌的特征。手中3大主要线纹，生命线、感情线以及智慧线互不相合，从外形来看就有如一个川字一般，故而称之为川字掌。2. 女人川字掌。有川字掌的女性多是女强人，巾帼不让须眉，个性独立，永远对丈夫的成就或者子女的学业不满意，很难依靠男人。若配偶或者子女的能力稍弱，则容易因为承受过多你所带来的压力而造成反效果，进而导致家庭婚姻失败。所以有川字掌的女性宜迟婚，或者在婚姻生活中多加忍让，宜配较自己年长的男性，又或者是异地姻缘，聚少离多，反而相处愉快。不过有川字掌的女性通常情况下也旺夫，丈夫也很容易在和她结婚之后发达起来。3. 男人川字掌。拥有川字掌的男性多半性格独立，自尊心超强，但同时他们也比较鲁莽，性子急，做事往往不计后果，即使完成了任务，也有许多错误发生。在事业上，这种人创业往往不成功，一生阻碍多，因为性格问题容易得罪他人，到处碰壁，最终导致失败。若是跟人合伙做生意的话，最好选择一个心细的人较为合适。另外呀，这类男性在性格上比较叛逆，自尊心极强，容不得别人说他半点不对，所以在感情上易和恋人发生不快。作为单身人士来说呢，因为性格多半不被异性接受，所以晚婚的可能性较高。4. 川字掌的命运。古时认为川字掌的人行克很重，不行父便行母，与父母亲缘分较薄。因为从小就个性叛逆不顺从，即使与父母亲同住，也很难接受他们的关怀与爱护，因此以过房养大，即跟随亲戚朋友长大，如祖父母、外公外婆一起，不宜与父母同住。不过呀，这也代表他们有机会早年离乡别井，往外地读书或者发展，与父母兄弟姊妹聚少离多。川字掌的男性容易事业有成，女性亦容易成为女强人，但因为个性强、脾气刚烈，因此不宜早婚。川字掌之人不分男女，大都是精明干练，喜自由自在，而且独立性强，胆子大，但容易感情用事，常常不计后果，与六亲缘分也很薄。所以呢，最好可以改变一下个性，不要一意孤行，多听听别人的意见，不然呢，夫妻常常会有口角，甚至离异。2. M 掌纹。M 字形的手纹是一种比较特殊的掌纹，一般有钱有势的人都是这种掌纹。那这种手纹的人命运如何呢？小酱汁老师来为大家具体讲解一下。1. M 字掌的特征。M 字手形手相由我们手中的生命线、智慧线、事业线和感情线所形成。事业线自手腕处开始向上延伸，一直穿过智慧线到达感情线，与手掌上的其他掌纹形成一个斜的 M 形。2.
M 字掌纹的命运。有 M 字掌纹的人通常有很强的事业心，拥有远大的目标，会为了自己的理想而努力付出，不达目的绝不放弃。因此这类人往往不到40岁就能够功成名就，名利双收。拥有这种手相的人，感觉自己不算成功的话，表示自身还不够努力，或者努力的方向不对。只要调整一下自己的心态或者事业方向，他日一定能跃升到富翁的行列。这种手相的人个性很热情，很有正义感，对朋友很讲义气，并且能在朋友苦恼、迷茫或者负能量的时候为他们排忧解难，也能为他们指明方向，甚至能够毫不吝啬地批评他们。这样的人懂得自我激励，有自制力，所以更容易获得成功。这种人眼光出色，直觉敏锐，不会被轻易蒙蔽，前途不可限量。3. 断掌。断掌的手相是一种不常见的手相，因此很多人对断掌的手相不太了解。相学常说男儿断掌千斤两，女子断掌过房养，这是真的吗？断掌的人命运究竟如何呢？一起来了解一下吧。1. 断掌的特征。我们的手掌通常会有3条线，分别命名是生命线、感情线和智慧线。如果其中2条掌纹线即感情线和智慧线合二为一，横贯手掌，我们将其称之为断掌。手相中呢，叫做通贯手纹。此外呀，尚有2种非典型的断掌，一种是感情线贯穿手掌，而另一种是智慧线横贯手掌。2. 男人断掌。男人断掌说明这个人头脑灵活，比较擅长把握机会。如果有事业线和太阳线，其在财富以及权力上将会获得很大成功。断掌的人性格上显得坚强，自信心充足，处事极为理智，不易受感情或者亲情所左右，自然独立性较强。3. 女人断掌。女人断掌这种手相的为人比较固执，你的性格比较成熟，比较独立，父母对你的帮助不大，凡事呢都要多靠自己，但你在感情方面不太顺利，要多加注意，婚姻上容易出现二婚的情况，要慎重考虑。4. 断掌的命运。有断掌纹的人，因为婚姻线和智慧线重叠到一起，具备智慧和感性的双重理性，一般比较睿智、聪明，判断力强，能力强，比较重感情，爱憎分明，做事果断，有利于事业发展。他们对朋友、亲情敢爱敢恨，大多是付出比较多，不计回报型的性格，会得到亲朋好友的信任，贵人较多，有恒心和耐心，具备敢打硬仗的性格，所以往往能够成就大事。如果手掌很软很厚则更好。很多有名企业家、官员、业界名人具备这种手相的人较多。同时呀，有断掌人的人比较极端、固执、较劲儿，容易出错。如果2只手都有断掌纹，表示这个人过于刚正不阿，得理不饶人，不达目的绝不罢休。但是记住，过刚易折，过刚易断，很多人在这个上容易惹到大的麻烦和灾难。比如引起官司口舌、牢狱。假如手相干枯、露骨、无肉，再有断掌纹，非常容易遇到以上的情况。假如你的手相是单手断掌纹，那么你可能会有偏执的性格。当你恨一个人的时间，会对人非常反感，甚至就不能看见这个人，非常容易和人发生矛盾，一生官非较多。当你爱上一个人或者一个事儿的时间，哪怕自己是错的，你也不好改变自己，甚至容易过激。听完小江之老师今天所讲的内容，你对手纹是不是有了更深的了解？每个人的掌纹都是不一样的，因此形成了独特的个性和不同的命运。但不论掌纹所蕴含的命运如何，我们都需要通过自己的不断坚持努力，才能够有真正的好运和财运。好啦，今天的分享到这里就结束啦，希望大家能够喜欢。记得给小酱汁点点关注和小铃铛，小酱汁会继续给大家分享更多有趣的命理内容。我们下期再见。